我教你一个最简单的办法，给车子做个体检。有些车主可能真的是马大哈，车子问题很严重了，他才把车子开到修理厂去修。很多问题一开始都很好解决，到严重的话就要换很多配件，维修成本就会高很多，还有花钱就未必能恢复如初的。比如像这个车开启的时候，爆震的一塌糊涂，一上坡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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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实在跑不动才开过来。其实这种问题，我想他半年前可能就出现了，只是车主他没有太注意到，才会到现在这么严重。像爆震，还有底盘结构问题等很多方面的故障，其实日常开车你稍微小心一点，它就可以发现这些问题。我教你一招，日常用车在地库或者旁边你周边有围墙的地方，你打开车窗，关掉音乐，让车慢慢溜一段距离，然后你猛踩2脚油门。如果有爆震或者底盘有松动的情况，一般你这个时候都可以听到异响。方向机和底盘很多问题，这个时候也会出现异响。其实你在开车的时候，2到3个月的时候，你都可以留意一下，大概率就不会有问题了，你自己可能还不知道。提个醒，地面涂了树脂胶的地方，打方向盘或者起步的时候，它有那种吱啊吱啊刺耳的响声，轮胎与地面摩擦的响声，它不是故障，不要混淆了哈。听懂了帮老黄点赞啊。